章，耶穌說了這話，就舉目望天說：父啊，時候到了，願你榮耀你的兒子，使兒子也榮耀你，正如你賜給他權柄，管理凡有血氣的，叫他將永生賜給你所賜給他的人，認識你獨一的真神，卻認識你所差來的耶穌基督，這是永生。我在地上已榮耀你，你所託付的事我已經成全了。父啊，現在求你使我同你享榮耀，就是未有世界以先，我同你所有的榮耀。你從世上賜給我的人，我已將你的名顯明給予他們，他們本是你的，你將他們賜給我，他們也遵守了你的道。如今他們知道，凡你賜給我的，都是從你那裏來的，因為你所賜給我的道，我已賜給他們，他們也領受了，又確實知道我是從你出來的，而信你差了我來。我為他們祈求，不為世人祈求，卻為你所賜給我的人所祈求，因為他們本是你的。凡是我的都是你的，你的也是我的，而我因他們得了榮耀。從今以後我不在世上，他們卻在世上。我住在你們裏面去。聖父啊，求你因你所賜給我的名保守他們，叫他們合而為一，像我們一樣。我與他們同在的時候，因你賜給我的名保守了他們，我也護衛了他們。其中滅亡，除了那滅亡之子，沒有一個滅亡的，好叫經上的話得應驗。我現在住你那裏去，我還在世上有說這話，是叫他們心裏充滿了我的喜樂。我已將你的道賜給他們，世界又恨他們，因為他們不屬世界，正如我不屬世界一樣。我不求你叫他們離開世界，只求你保守他們脫離那惡者。他們不屬世界，正如我不屬世界一樣。求你使真理使他們成聖，你的道就是真理。你怎樣差來世上，我也照樣差他們到世上。我為他們緣故自己分別為聖，叫他們也因真理成聖。我不但為這些人祈求，也為那些因他們所信的我的人祈求，使他們都合而為一，正如你父在我裏面，我在你裏面，使他們他們也在我裏面，叫世人可以信你是差了我來。你所賜給我的榮耀，我已賜給他們，使他們合而為一，像我們合而為一。我在他們裏面，你在我裏面，使他們完全地合而為一，叫世人知道你差了我來，也知道你愛他們如同我愛我一樣。父啊，我在那裏，願你賜給我的人也同我在那裏，叫他們已看見你所賜給我的榮耀。因為創立世界以先，你已經愛我。公義的父啊，世人未真認識你，我卻認識你。這些人也知道你差了我來。我已將你的名指示他們，還要指示他們，
使你所愛的在我的愛在他們裏面，我也在他們裏面。